嗨嗨，唐吉，大家好，我们是芒果酱。怎么丢上去？哦，干什么东西？要保险套上来？什么意思啊？用不到。用不到哪种用不到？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很开心来到台湾记，跟大家分享个小故事哦。就是每次演出前，我都超紧张，然后常常睡不好。然后昨天是大港开唱嘛，我们第一次站上大港，超紧张，紧张到不行。然后我就在那边睡，然后躺哦，从11点左右就开始躺，然后躺到我都看到天亮还没睡着。然后终于我快要睡着的时候，我们黄胜志同学他睡我旁边，他就突然说一个梦话，然后突然就说什么，罗湘你怎么什么都在起床？大家起床！大家什么？大家起床！多少次？起床！然后第二句是二的人。然后我想说，干这么早就起床，然后一看时间，根本就才6点还几点？6点多。对。然后就这样，大家骂他去死吧。开玩笑，开玩笑。下一首歌是《爱河》，我们最近出了一个 MV。希望你们会喜欢这首歌，是在讲我生命中很难过的事情，但是谢谢你们一直陪在我们身边，我觉得这首歌越来越不难过了，谢谢。在我离开的背坑在哪里，你敢知敢知我为何要走到你身边，你敢知敢知我所有的理想梦想空，你敢知敢知伊个所在到底有偌美。哦，爱爱河，你敢知我的忧愁，天顶的彼颗星，敢是我后一站的家？哦，为何？因知我的忧愁，但是我知你一定有。What's up?
中的温柔的世代人就我爱河，谢谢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